大家好，我是阿金，今天来这边搞复查，带着儿子。9700了，我的天哪！你要吃啥？我要吃小炒牛肉。还有呢？你半个月都不能吃饭嘞，我那个宝宝啊！吃蛋糕好不好？这个。哪个？小炒牛肉。小炒牛肉啊！好，爸爸吃小炒牛肉，你看着好不好？我要吃。你不能吃。我就是。你不能吃。你在干啥？在哭不？不勇敢不？你这是吃的啥？爸爸喝一口好不好？怎么了？让他闻一下。哎，不能给饭吃了，不能给饭吃。哎，筷子，不，筷子要断了。要打的。筷子要烂了。哦，这是新鲜的蛋。爸爸为啥这么苦？蛋可能是你没有口味了，喝点西瓜汁。过来复查完了，就让医生看了一下，再过2、3天就好了。儿子，想不想吃小炒牛肉？要不要吃冰淇淋？想吃冰淇淋不？麦当劳那里好不好？要不要？是的。你好啊。biu。到九龙超市买了冰淇淋，好不好吃，儿子？好不好吃？好久都没吃猪肝了。是不是很美味？疼不疼？不疼。还能不能再多吃一块？还可以。那你要嚼碎啊。我把它嚼成沫沫。对。嚼成一只小蚂蚁。好。经过了大半个月，儿子从什么都不能吃，然后他可以吃一点水蛋，然后今天给他搞了点猪肝，他可以吃猪肝了。再过2天、2、3天，彻底的好了以后，就能吃粥，还能吃点面条了。再过半个月应该就可以吃饭了吧？小家伙，好不容易熬过这半个月，好好吃，别玩了。再过几天给你搞小炒牛肉吃好不好？不要。不要啊！那里都医院让你吃，这里没有小炒牛肉。要奶奶给你做了，好不好？奶奶又不是大厨。奶奶就是大厨啊。那奶奶是厨师吗？对呀。好了，快吃吧。那他会做牛肉，爆炒牛肉吗？会的，快吃快吃，吃完了就好得快，加油儿子。